你见过流浪猫的报恩吗？与大白第一次邂逅是在今年开春，一只灰头土脸的大白猫误打误撞地闯进了老爷爷家的小院。善良单纯的小孙女用破锅给这只猫盛了一些水，口干舌燥的喵星人轻手轻脚地靠近锅子，咕咚咕咚畅饮了一番。从那之后，这只大白猫有事没事就爱在小院附近转悠，隔三差五就来爷爷家串个门。一来二去，这家人逐渐和猫咪熟人起来，并为它取名大白。爷爷家住在乡下，群山环绕，满目绿意，鸡犬相闻。这附近也生活着很多野猫，它们完全可以自力更生。大白为什么要忽然闯进人类的世界呢？小孙女每次从城里放假回来，都会给大白带很多好吃的猫罐头、猫条、猫零食。在她的精心喂养下，大白的身材也日渐圆润。自从小姐姐开始投喂后，大白就很少出去觅食了，每天懒洋洋地趴在院子里呼呼大睡，正式开启了他的蹭吃蹭喝之旅。既能自由自在，又可以衣食无忧，这是多少猫咪心心念念的梦想啊！大白小小年纪就已经实现喵生自由了。爷爷一家人对于大白的帮助完全是出于自愿，从未想过得到什么回报。万万没想到，大白却对这家人的善行上了心。那天，小姐姐听到屋外有猫咪的叫声，匆忙跑过去查看，赫然发现窗外的大白嘴里竟叼着一只小鸟。好心人，快开门，我给你送礼来了。等大家把门打开，大白已经不见踪影，地上的小鸟早已没了气息。虽然看上去有些残忍，但捕猎是大白一直以来的生存方式。好在这种礼物大白只送了一次，之后便消停了。之前的大白虽然对人类很友善，却始终和他们保持着距离。最近这段时间，小姐姐发现大白似乎变得粘人了，会主动和他撒娇，饭量大的惊人，肚子变得臃肿，种种迹象表明大白怀孕了。按照时间推算，大白主动走进爷爷家门的时候，就是她刚怀孕不久。她之所以放下警惕，主动亲近人类，是为了给肚子里的小猫找好归宿啊。小姐姐用纸箱给猫咪做了一个临时产房，放在了可以遮挡风雨的门斗里。在众人期盼着小猫顺利降生时，大白却忽然消失了，这让爷爷一家人非常担心。一段时间后，大白再次出现了。此时的他身形消瘦，神情憔悴，一个劲冲着小姐姐喵喵叫唤，似乎要带她去什么地方。跟随喵星人的脚步，他们来到了几公里外的树林里，一个荒草丛生的杂物堆旁，里面隐约传出小猫的叫声。大白小心翼翼地钻了进去。当小姐姐用木棍把杂物扒拉开的时候，却被眼前的一幕萌到了。大白的身边居然跟着3只小奶猫，2只和大白长得十分相像的白猫，还有一只眼神呆萌的小橘。它们依偎在猫妈妈身边，大口喝着奶。躺在地上的大白一脸生无可恋，无论是人还是动物，想当好妈妈真的不容易啊。小姐姐用食物将大白引了出来，把小猫一只一只转移到纸箱里，带回家中细心照料。我们不清楚大白为什么要选择把小猫生在野外，对大多数猫咪而言，保护孩子是本能。即便是有主人的家猫，有些在生下小猫后都会变得异常敏感，不愿意让主人触碰自己的宝宝。如此看来，大白真的是一只很有灵性的喵星人啊！不仅懂得知恩图报，为了孩子的未来，他甚至愿意把小猫托付给人类。目前，爷爷一家已经决定收留这帮小家伙，祝福大白和他的孩子们未来都能拥有一个幸福的喵生。